主料：南瓜200克，红枣20克。辅料：红糖。先清洗红枣，温水浸泡数分钟。南瓜去皮，籽切方块。把红枣剪开，口中溢出味。加水先煮红枣，放入南瓜煮开后调小火力，熬至南瓜熟软后，加红糖煮开，出锅食用。烹饪技巧：30分钟左右先清洗浸泡红枣，以便出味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